热点透视带您聚焦疫情期间，国安单位掌握了中国，借此对台湾发动认知作战，打击政府威信，利用假讯息企图扰乱民心。国安局对外网站在今年的一到六月份期间，遭受骇客攻击的次数累计达3万多次，而这个次数呢，已经接近去年一整年的次数是差不多了，显示国安局遭骇的次数是大幅提升。国安人士分析，这个是中共对台湾发动的认知作战，而军事专家认为台湾是 IT 强国，有能力反制中国的网络攻击。高度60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，请你进入我空域，影响我飞行安全，立即回转脱离。中国军机真的是嚣张，5号上午11度闯入我国防空识别区，遭到空军广播驱离，没有放弃武力犯台的野心，中国挑衅动作不断，已成家常便饭，现在还想透过认知作战，目标锁定台湾。国安局对外网络去年遭到骇客攻击次数39173次，今年1月到6月累计达30121次，虽然及时成功阻绝，但遭骇次数大幅提升，上半年加起来几乎是去年的总和。台湾因为终究是 IT 的强国，所以无论是在这种 cyber warfare， 也就是网络作战，或者是说 EW 电子作战的情况，台湾都很有相当的潜力，可以在持续的以合理的投资去进行强化的一个行动，反制中共的这种网络攻击。国安人士分析，很有可能是因为中国对我发动认知作战的原因，认知作战就是终极目标，无限宣传，尤其在疫情之下，中国对外的形象不佳，借此利用假讯息等手段，企图扰乱民心，深化台湾内部矛盾。所以我们认为，我们一定要积极在我们的国安体制，甚至我们的行政单位的一些资讯防备加紧提升，甚至应该有所谓的升级版，来面对中国这样的强大资讯骇客的一个状态。中国改变大外宣样态，频频透过官媒网络释放武统讯息，强化对我国军事恐吓，让台海安全情势更加紧绷。记者肖敏、李和荣台北报道。